你会咳嗽，咳嗽本身并不是一个病，它只是一个自然的免疫反应啊。你里面你有痰，痰是什么东西呢？痰就是呢你的免疫细胞，还有呢肮脏的东西，不管是灰尘也好，或者是细菌病毒也好，被你的免疫细胞给毁灭的，那它就会组成一个叫做痰啊。那今天呢我抵抗能力很好的时候，我就会把它给咳出来。我打喷嚏，我也会把它给打出来。如果说呢，我今天我去喝一个止咳药，啊，你本来呢，你的呼吸道里面呢，它有一个就像扫把的一个东西一样的，它会帮你扫啊，帮你过滤。所以呢，你有灰尘的时候呢，哎，它就会帮你给阻止掉。然后呢，你一咳嗽呢，你就把这个灰尘，哎，把这个细菌把它给排出来。我吃了止咳药，哎，这些扫把本来它还会动的。啊，所以你会痒，会想咳嗽，哎，它现在不动了，吃了止咳药，它倒下去了，不工作了，不工作了。那这一下子问题来了，为什么呢？不管是灰尘也好，细菌也好，病毒也好，这一下子呢，哎，宽宽的大道没有人阻碍它，所以呢，它就直接就会进入到哪里？进入到你的肺部。所以